关键比分被黑，究其原因相当离谱。2024世界羽联总决赛，李世峰对阵安东森。首局李世峰以14比21先丢一局，而第二局在打至17比18关键比分时，随着安东森拨对角下网，却立马向发球裁判提出争议。原来在他回球瞬间，发球裁判的咳嗽声影响到他，这在羽坛历史上也绝无仅有。如果说咳嗽可以影响球员，那球迷的欢呼声岂不是比赛都没法进行了？最终主裁判罚这一球重打，安东森也真算是让球迷长见识了。